被小英爱将谢明阳推荐当司法院秘书长的高金枝，不但爆出霸凌女法官，甚至传出他上任之后硬是腾出办公室，免费提供给已经退休的前院长李彦文当专属空间无偿使用，被指有图利之嫌。甚至过去在最高法院，高金枝不知道怎么写判决，还会找李彦文帮他直接处理好。这个更是离谱啊！到底前任的院长卸任，他是在高院，难道还有事情可以做吗？是他的特别顾问，还是怎么样？要给外面一个说法。司法单位如果说蔓延的这样欺上瞒下、霸凌下属，然后能力不足，然后又图利他人，就是偷鸡摸鱼的这种现象，不就是在践踏司法吗？过去高金枝霸凌女法官，将当时办的诈欺案审理到一半，忽然要求要业务检查，被外界质疑是行政干预司法，甚至起了女法官的女儿生病住院，高金枝还亏她，就是因为你个性这么急，所以你女儿才会这样。而女法官要提申诉时，更酸不知道你怎么这么玻璃心。而网友找个统批，果然是带头违宪的谢明阳提拔出来的民进党人才。你只要能够判决出我想要的，或者说执行我想要的决策，那这个就是最符合民进党所要的这种人才。蔡英文也是喜欢这样的一个人。司法如果再这样搞下去，真的是会沉沦到底。大法官违法开会、违宪开会，召集人就是谢明阳，他就是蔡英文提名的嘛。有党政就天下无敌，就可以为所欲为、毁宪乱政。针对挪用办公室争议，高院即澄清，因为李彦文前院长民事实务造诣极高，才会定期邀请他解说民事判决，而他同时也是民事职参裁判审查委员，会共同审查各法院提出的判决，才会提供小办公室以便使用。但司法院用人爆出争议，这些说法不知外界买不买单。